宿一片廢墟中望向海，怎想到地鐵在瞬間自對我罩來，常缺電牽色亮，污水裏在世上，誰有確切信這些惡境不再？連隧道往日笑稱今生花化，仍攜着笑意往返教堂度人主愛，將有共同努力，讓教會跨世代活出我信仰，奉行召叫不改。光陰逝，環境變異不斷，幸而夢香港教區永存福音記取，唯有善僕人用愛彰顯天國，願艱苦這心裏再現晴朗，沒雨或雷。